分享一个灵活胸椎、改善翼状肩胛的动作给大家。自然站立，双手向前，想象自己环抱一个小球。呼气的时候点头收下巴，脊柱逐节向下卷动，卷动到胸椎段有拉伸感为止。在这里保持静态呼吸，打开后背的空间，做10到15组呼吸去撑开后背。之后双手向下去抓哑铃，想象哑铃是一件衣服，先用手去搓衣服，带动胸椎做左右的回旋，放松胸椎两侧的小肌肉，达到胸椎段的灵活。做15个为一组，做3组，赶快去试试吧。